校庆就要到了，同学们准备一下，出个节目，挺有意义的。那咱们是不是能放假了呀？我好久没休息了，赶紧放假。怎么，你不是说有意义都想去啊？再有意义，能有学习有意义吗？感兴趣的同学可以把报名表交给我。下课。我去报名了，怎么样？积极点。上什么呀去？咱们唱歌，多好玩啊！都高三了，谁还有时间参加这个嘛？哎，司建峰，我觉得你挺合适的。来来来，我好好跟你说说啊。音乐家比亚特迪，虽然你形象勉强一点，但胜在你时间充裕啊。我也要学习的。我跟你说啊，表演节目可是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。你想，学校这么多人看着你一个人在台上表演节目，哎，想想就觉得刺激啊。我跟你讲，校庆呢，有很多知名校友回来参加，万一有哪个星探看上你了，瞬间走上人生巅峰，不好吗？他说他不想去，你没听见吗？孙建峰，越努力越幸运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我欺负你可以。别人不行。听说你成绩进步了十名，那你弟让我传个局，咱们去吃火锅吧。好啊好啊，别乱讲，跟我没关系。对，今天是负三分之二吧，怎么简单？哎，乐迪，要不要去吃火锅？秦瑶，这是我的同桌，叫乐迪，这次考试多亏了他帮我补课，对我恩重如山。你好。你好。我身体不舒服就不去了。哦，好吧。那好啊，我们先走了，早点回去休息。啊，乐迪，明天见，拜拜。那我们先走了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哎，我说你放开小凤，你怎么老欺负他啊？为了防止苏慕云破坏我的蘸料，名字我已经改好了，叫毒料。你好烦啊。好，谢谢。哦，对了，小峰，那个校庆表演你打算参加吗？我已经高三了，我还是好好学习吧。那你呢？你参加吗？我打算跟那个七元报一个唱歌节目。我觉得参加校庆还是挺难得的回忆，我不想给我的高中留下遗憾。嗯，好，那你们加油吧。赶紧说，回家做题。小凤，我觉得你也可以试一下，你自己看啊。咱们一来可以缓解学习压力，二来可以锻炼自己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那你觉得我能行吗？他并没有才艺。参加校庆嘛，又不是春晚，没那么严格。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天赋和潜能，只要好好锻炼一下，我相信你的，小凤绝对 OK 的。吃，别误人子弟。好的。我在。高三了，学习时间都不够，还得专门学这个。你成绩很好吗？报告。进。好。老师，您不用担心，我会帮他补习的。
你们啊，真是想一出是一出。苏念芳，好好准备，别给咱们班丢脸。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回去吧。快快！哎呀，怎么了？帮你吧，不用，我来吧。你肠胃不好，你不知道吗？你要是出了事，我怎么跟爸妈交代？来，吃药。那个。哦，对不起，我弟麻烦你了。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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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反正我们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你闭嘴。小峰姐，没什么事的话，那我先走了。啊，好。苏慕云，那你好好养病啊。我们后会有期啊。我送你吧。后会有期啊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的睫毛怎么这么长啊？比我的都还要长。有什么用？脾气这么臭。你看我对你多好呀！你要是再不让我参加校庆的话，我呀以后都不会再管你，不会再管你。原来我每个微笑里都有你欣然回忆，让我不用再对着镜子怀疑另一个自己。原来在这因缘际会里，错身也未必是局。你发烧了。梦里梦外都不用担心，转身就感觉到你，给你最美好的自己。我比想象中更不怕爱，要多少放弃，总是决定相信你的相信，给你最勇敢的自己，明白拥抱的意义。无论回忆从何说起，我却只愿把你久久抱紧。从何说起，我却只愿把你久久抱紧。希望你能永远远离残酷的国王。八百幽冥的皇后，亲爱的祖国，挺胸，抬头，撅屁股。小峰，啊，我一听到别人念诗，我就头疼。送君千里，终须一别，我先撤了。哎，我说好的 twins， 我们一个都不能少。坏狗牛，我现在就冷静一下。
不起，他不是故意的，你没事吧？没事的。谁问你有事没事了？屈原。累不累？嗯。那，布丁奶茶，你最喜欢喝的，我帮你拿。谢谢。三分糖加燕麦。原来他就是屈原啊！最喜欢这个口味了，谢谢你把人家放在心上。没事。懒气，没什么好看的。哎，这么巧，小峰，来，这是小云他姐姐苏念峰，这是我朋友屈原。跟他弟弟差别挺大的嘛。你怎么说话呢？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嘴巴里没有长牙？哎哎，算了算了，我们出去透口气吧。走。好啊。嗯。乌烟瘴气。咱们也出去走一走吧，这里挺闷的。好。哎呀，谁柠檬水洒了？好酸呐！哼。一会儿想吃点什么？小峰，听说你也准备学播音啊？不是，我是因为要准备校庆，所以来蹭蹭课而已。播音可不是谁都能学的，我看你这条件，到时候出丑的话可别太灰心啊。你瞧不起谁呢？我是替小峰着想。听说你成绩不大好，有这个时间你倒不如多背两个英语单词，免得到最后连大学都考不上。我说你这个人怎么说话呢？他想干什么与你无关，不了解他就别乱说，没有人有资格轻视任何人的努力。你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专业的，话虽然有点难听，但是忠言逆耳啊，我是真的很想帮一帮小峰。用不着，小峰很棒，先管好你自己吧。我们回去上课吧。还算是有良心。小峰，别往心里去啊。白莲花什么的最讨厌了。哎，秦瑶是瞎了吗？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怕你练到失声。不可以诅咒啊。你嗓子不舒服吗？快吃。我给你的只能你吃。你这个人有没有一点点良心？好歹我救过你的命啊。我的心好痛，好凉，好难过。谢啦。